多，我快要被淹没。我也没想跟你争执到底谁对谁错，你又何必这样都把情绪放在心中？这样的沉默太暗中，我不懂。这样下去真的不太好了。不管你想要是什么的要求，我都愿意说，愿意听，愿意懂。这样的冷漠太久，是一种折磨。都不说，你到底在想什么？